接下来踏上红毯的是火箭少女一零一，有请。来，欢迎各位。来，也请我们的各位在我们的背景板上签上自己的名字。各位老师，我们把笔稍微传一下，给后面的朋友。我们哎，对，往前稍微站一点哈，往右稍微站一点，请我们的后面的团员哈，在我们的背景板上签字。好，接下来的时间给到各位拍照，我们可以把笔给我们的工作人员。好，各位首先一起来看一下我们中间的摄影老师。好的，各位把目光投向我们的右侧的摄影老师们。好的，接下来我们一起向左面看。好的，谢谢各位。来，我们把话筒拿上来，有几个简单的问题跟各位聊一下。那么去年呢，也是在我们亚洲新歌榜的红地毯上，我和各位见面哈。一年过去了，各位的成绩呢非常非常的不俗。那么所以呢，在微博上呢还有一个热度很高的话题，叫做30天安利火箭少女101。那么其中呢第25天的打卡内容呢是问最期待火箭少女新专辑有什么样的突破。所以想问一下我们的各位团员，新专辑有什么样的突破？的新专辑不仅有我们的团歌，然后还有我们代表每个人风格和个性的单曲，然后我们每一个人都参与了里面的创作，我觉得这是我们成团一年多以来最大的突破。好，今天呢既然是来到了我们的微博主办的亚洲新歌榜，所以有一个问题想问一下各位，在生活当中最喜欢刷微博最喜欢搜索自己的是哪一位？我们把话筒让亚米把话筒给到他。逐渐的是我。所以平时会关注哪些内容？会搜自己吗？也会搜自己，然后也会搜就是组合内大家的各种各样的超话或者是趣事。哇，你这么懂吗？超话趣事什么都懂是吗？对，是微、就是、我们微博的重度的患者，对不对？微博的重度患者是我，从2010年就开始玩。有一点暴露年龄哈。好的，非常期待我们火箭少女一零一今天晚上在我们亚洲新歌榜的表现，也期待你们的新专辑，好不好？谢谢各位，辛苦了，请步入到我们的内场。谢谢。哦，再拍一下。好的，我们现场的媒体老师们实在是太热情了哈。好了吗各位？好的，谢谢各位，辛苦了。来，步入到我们的内场。